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喂，吹蜡烛嘞！吹蜡烛嘞！快点！快点！谁呀？啊 ！Angry Bird 哎，这跟你很像的。干嘛哭？谁呀？两个那么要哭？快点呢！哎，融了，快点！要吹2个。追2个去吗？一个吃一个完了，奇怪吗？快点快点！等下拍照，你录啊？我录，你拍。不要录嘞！快点呐！没有，现在许愿望，第1个、第2个讲出来。好，我不知道。快点呐！第1个、第2个。啊。第1个。第1个快点！最长的啦！祝肯定是家里健康咯。家里健康不是家人健康。健康。然后第2就是生意兴隆咯。哪里的上衣兴隆？你最宝贝咯。OK， 第3个给自己。第3个。我真不懂哎。看那你有什么？亲哎，要许真心一点。第3个。第3个。我真不懂了。哦，你愿望很长。好吗？很短吧，好。行。来拍照先。笑一个，1、2、3。OK。别吹。Happy birthday！